打得很强劲，但是被没收。这一棒把球打成了在右半边方向，看看右外手追了过去，这个球，哎，对，但是现在也有机会上三垒。好，那现在是上到三垒。目前说看到右外野手那个对这个球的一个好像快飞出去的感觉，对对对。哦，那如果没有加计失误的话，应该也不会了。那这会是他的第一次三垒安打。不错啦，上来就有表现，这个球好事要收起来。对，其实还差点轰出去，差点出现直棒这样子。没错啊，这个判断的蛮像的，直接飞出去。对，那右外野手是蔡佳彦。这一棒把球打成了在右半边方向的深远飞球，不合吗？哎，上去了。你的想法，东哥。然后岳振华这个时候敲出了两分打点全垒打，哇，很好紧啊！真的，362英尺。今年球季的第六轰，今年球季的第六轰，这个是他的家人。王威有这个球被岳振华完全掌握了。这个判决看到中信打者打出去的球都相当远呢。对，正好越过了这个全打墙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凯蒂，记得订阅中信兄弟官方 YouTube 频道，还有订阅Twitch哦。